在转身之前，能否再看一眼青春的画面？摇摆像摇个钱，在离别之前，对对对对对，我也愿意照顾他一辈，能否不说再见？空荡的房间。我的生日愿望是在18岁之前可以去滑雪，我不要室内那种，我要新疆那种户外滑雪场。愿望是心愿，留在心里就行。留在心里不说出来，你们怎么知道？如果再让我多留你一天，你专门找我。只为一些简单想念，只留一些简单想念，只为那些简单想念，只留那些想念。我也想听你解开它，它就在我和妈妈身上缠得越紧。后来想想，我只是无法原谅自己。不挣钱，那就没有别的办法吗？那个灯不能买，对不对？能见到你的脸。哎，我跟你说哈，隔壁那个茶园都开了10多年了，你这个生意跟不抢不过人家。问题我们家厨房没电解水。哎呀，我爸爸经常把这个搬出去，妈只许待在客厅，不许进房间。再闭上我的眼。啊，是不是我们都已经是麻木了？遗忘多少遍，有谈恋爱玩狗，你别什么都不知道，你就在这儿乱说。是用散漫成绩下降，对不起。还要送我的狗也不跟我商量，我辞职和送走你的狗都是万不得已。谁让你？你怎么知道他不想活？你现在你要送走我的狗，你不管我难不难过，你也是在为我好。我今天就告诉你，这个大学我不考了，从今往后你别管我。还有生命兑现了自己的诺言。重新医科大学临床医学，爸爸李飞，妈妈潘艳秋，亲女儿李艳小娜。又不如自己过。只为一些简单想念，只留一些简单想念，只为那些简单想念。